你看这个博主把语文课本里的《桃花源记》等等古文做成了 AI 视频，条条视频都有几万点赞，粉丝数也狂涨十几万，这个流量真是太猛了。其实现在所有人都可以做这种 AI 古文视频了，特别简单，只要选择合适的工具就可以。这里我选择用 Video， 它最近更新了一个新的 QE 模型，生成出来的质量提升了一大截，不只可以做惟妙惟肖的纹身视频、图生视频，还有一个比较独特的 AI 音效功能，可以给你的 AI 视频配音，整个视频更加栩栩如生。那么下面我就做一段柳宗元的小诗谈记，演示一下如何让课本里的古文活过来。首先展示一下纹身视频，也就是用文字描述视频的内容。当然，你肯定不能直接用古文原文了，最好可以描述一下整个场景和人物以及人物的动作。比如说这样子 ，Q1 模型生成的视频规格是 1080p，5秒钟。基本是一个主流偏上的水平，可以生成写实或者动画两种风格。写实就更逼真，细节更丰富一些；动画就适合小孩子看一点。两种风格的视频都能稳定还原我的提示词内容，整体的画面和动作都非常流畅自然。而且 1080p 的视频每秒低至3毛，仅到同行的1/10，可以说是非常卷了。当然，图生视频其实是用的更多的一种模式，因为你可以更好的把控画面的风格和元素。比如现在我做潭中鱼可百许头，皆若空游无所依这一段。首先是生成了一张我满意的图片，然后输入提示词，让画面动起来。你看这段视频，绝对是给这段古文带来了生命，一下子就明白了古人看到的美是什么样的美。有了视频之后，我们来到 AI 音效的板块，给这些视频注入灵魂音效。你可以自行设置音效长短，甚至是叠加音效。比如说这个潭中鱼的镜头，就可以给一个潺潺的流水声，周围有小树林，再给一点鸟鸣声，最后出来的音效就特别合适。整个视频直接栩栩如生，现在还有送10次免费测试次数呢，又能传播传统文化，又能获取大流量，何乐而不为呢？